老公打哭想分房，夫妻同床竟能救命。过敏性鼻炎，夫妻好困难，一直鼻塞，睡着了就是打呼，我太太受不了，就差点跟我离婚。 然后就是分房这样子，我还是建议夫妻要合起来一起睡，会观察到另外一方有很多奇奇怪怪的疾病。60岁老先生，他除了频尿还大抽筋，他老婆觉得绝对不对，整个脚都已经水肿了，他尿毒症啊，已经严重到这么严重，他完全没有感觉。今天晚间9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